观众朋友，早早欢迎收看10月初9公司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陈英珍。新闻一开始，咱先来关心天气。即阵透东北风，大雨直落，苏花公路昨下晡时有轿车互落来石头陷着，造成4个人受伤。另外，气象局嘛提醒讲，阴暗东北季风会阁变强，明仔载双十节会转大冷，全台湾各地头低温会落到20度至22度。观众朋友就要注意天气变化，唔通去刮到咯。大条的石头就安尼讲到轿车车顶，除了挡风玻璃碎起，车顶4个人也拢受伤。因为连日大雨，造成宜兰山区桃石松冷，这台白色轿车大约下到3点，经过生活崩坑就马路段，才拄啊开出崩坑口，就互路石牵着，驾驶甲乘客已经互紧急送医。可以的啦，好。可以的，可以的。受到路石影响的，也有宜兰县南澳乡配合温泉莲花道路，伫大雨的冲洗，除了遍布树啊倒去，土石土水，也有落石落伫路中央。官方已经将塑胶笋放伫路中央，佮打出公告，爱民众唔通前往。整理才陆续完成，现在路面畅通的玉里镇赤果山产业道路7公里到8.25公里，参60石山的东直东里2条产业道路也拢发生落石，目前高度的状态，警方由防搜索管制人车进入。因为大雨不断，然后还有落石滑落，因为之前受到地震的灾害的路段，现在土石又下来了。气象局表示，伫东北季风影响之下，水汽又缓济，尤其是这方面的桃园以北甲东半部落雨上明显。其中，伫宜兰南澳干那这2天，雨量就超过1000毫米，东山乡也有953毫米，花莲秀林乡也有600多毫米，已经继续对北台东部5县市发布大水雨特报。基隆北海岸、新北山区，还有宜兰的平地呢，是属于大雨等级的一个情况。宜兰的山区还有花东地区呢，是有达到豪雨以上的标准。气象局提醒，这波落雨爱到10月初9才会豆豆冻雨，初9暗，阁有另外一波东北季风会增强，国庆日迄天会转为大冷。全台各地低温会降到20至22度，民众爱加注意天气的变化。记者综合报道。那昨透早有9个大学生去花莲溪出海口附近耍 SUP， 徛伫过船，结果却因为海上歹，有人互海鹰夹去，包括教练等5个人拢掉伫海面。加载落尾出动乌鹰直升机吊挂，甲海巡救援，所有人拢平安救回来。直升机扑落起来声音真大声，救援人员叫着更速赶紧降落海，因为有一个学生伫海上扑一点者等待救援。经由直升机吊挂，一度失去联络性的学生，将在空军人员协助下顺利救起来了。伫这进前，消防队员也伫岸边来回进行搜查，海巡人员紧甲派出船艇伫外海救出该岛顶的4位游客，甲人救上顺风艇了后，先送医去治疗。对，我只是来看一下，对，我陪老板过来而已。这么危险？危险啊！因为你这边的流比较乱，然后出海口那个算蛮大的。原来北部大学生连到花莲佚佗，特别早起6点外，带教练一行10个人伫花莲溪出海口交界，耍 SUP 过小船，不过耍到一半，其中4个人互溪流冲到外海，教练看到爱其他5个人先上岸，家己失去救援，结果包含教练这5个人也拢被冲到外海。加在伫搜救人员救援下结束这个意外事件。早上7点31分时，由本属巡防艇将4名民众拉起。另外最后1名民众于早上8点59分时由吊挂分队直升机吊挂救起。这摆协助救援的乌鹰直升机，这个月初6才拄进驻花莲，经由历险上仪器，才紧找到所在，甲人救起来。不过海巡署也提醒，虽然这阵无发布海警落水无禁止，也不过海上风速有3级，应悬有2-3公尺悬。尤其最近东部一直落雨，溪仔水真窜流，而且水流变较大，若是海象无好，落水进前也是爱真注意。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疫情，昨增加44467个本土病例，病例数压未落来，一直伫高原期。卫福部最近也讲，若准一日增加超过64000例，国内管制措施可能就要调整。若双十连假过，国内疫情敢会压悬到这个程度呢？有医师认为讲，应该无啥可能。带囡仔来国小大礼堂排队，袂少家长趁双十连假头一天来到婴幼儿疫苗快速注射站，因为台中市6个月以上无满5岁囡仔，头一剂疫苗注射率是45.05%，第二剂就14.1%。
市府伫连假前2天，搁再开设40个快速注射站，希望搁再冲一个注射率。来打的第2剂的蛮多的哈，第1剂也有一些他们觉得还是需要，就有出来打了哈，那比上次我感觉上比较多一些。另外，过来新冠本土确诊数，西北来到44467例，新增加76例死亡。今天新增的病例数较昨天少6243例，减少约12.3%。那较上周六多了1427例，增加约3.3%。办事卫福部长苏瑞元表示，即阵难以预测疫情的情况也是下降。不过，若是超过即阵推估一天上悬点是64000例，国内管制做法可能调整。对此，台北市联医医师强管有认同，若是向上请到64000例，就要来采取小可严格这做法咯。那可能就要采取比较严格一点点的措施，因为那属于是不正常上升的一个状况。好，那看看说是不是还有新的变异株存在。那同时呢，在校园、在餐厅，好，那可能也会有相关的规定，看是不是能够减少人流啦。另外，连假了后，国内确诊数敢有可能一日就清关超过64000例咧。强管副医师认为讲机会是较小，伊指出，不管是伫倒一个国家，这波疫情继续的时间大概是3个月左右，伊对理论上来研判应该是袂拖伤久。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报纸写啥物？带观众朋友来看早报重点。先看《中国时报》，昨是双十连假头1日，西部各道一寡路段早起6点就真侪车，若国道5号是为透早5点就开始塞车。交通部高工局表示，今仔日会出现头一波上北的车流，预告有14个路段会塞车，建议民众使第1线、第3线加第61线替代道路。来看联合报，台南的警察杜明成遭随结，互官一家逃走的嫌犯林姓吴台死，互死刑的议题阁引起关注。目前，都有38名早都互判死刑的嫌犯还未请决，因为因全部拢申请释宪。其中34个人用最高法院的连审条款来申请。宪法法定10月24日要审理释宪案，不过过程稍无公开。外界质疑是因为惊影响到后个月选举。来看《自由时报》，美国商务部初一公布上新的出口管制，规定美国企业未来就要经过政府的许可，才会使把高阶的晶片加相关制造设备卖去中国。若是用美国的技术，伫外国制造的晶片嘛同款受到规范。这是为1990年代以来，美国对中国技术出口方面上大政策转变，可能会致使中国半导体产业对比着国际。要发展先进的武器嘛真困难。The supply chain is going to start here and end here in the United States. I'm not joking. 美国总统拜登欢喜是唱袂调，就是因为 IBM 宣布未来10年要投资200亿美金，伫纽约区晶片工厂甲高科技研发中心。拜登到 IBM 纽约市访问时，学了 IBM 投资，对着美国科技领先中国有帮助。We're going to make sure the companies that take these taxpayers' dollars do not turn around and make investments in China, investments that undermine our supply chains and national security. 对拜登8月签署晶片法案了后，美中就因为半导体激烈交手。美国商务部初7更加宣布一系列晶片出口管制做法，未来美国企业除非得到政府的许可，若无袂使出口先进的晶片加相关的制造设备到中国。运用美国技术伫他国制造晶片，也受到这个规范。美国商务部认为，这些避免具有军事用途的敏感的技术落入中国军方、情报甲安全单位手中，利弊用来制造大规模杀伤性的武器，也是侵犯人权。除了传统的这种军商两用的目的以外，因为我们都知道美中现在进入所谓战略对抗的阶段嘛，不再跟中国分享它的科技，或者是说不再支持资助这个中国的半导体的发展。路透社分析指出，这一系列的做法，因讲是1990年代以来，美国伫出口技术到中国政策上上大幅度的改变，乃是会使有效来实施。新的做法用的经由必须美国加使用美国技术的外国企业，切断对中国强化，互中国晶片产业摆卡，甚至因此倒退几年。记者综合报道。连接罗西亚甲克里米亚半岛的7大桥，昨发生爆炸意外。一只火车爆炸了后，地势桥顶另外一台火车油管车厢着火烧起来，桥的一寡部分嘛烧断去，落入去海底，
有3个人死亡。那这板桥是罗西亚拍乌克兰南部的时阵真重要的一板桥，那准备通恐惊冲击到罗西亚军队的补给路线。龙总19公里长的汽车大桥，当地时间初8透早6点07分发生爆炸，乌影直直冲有火车烧起来，铁桥边啊公路的桥面嘛落落来，爆炸拢总造成3个人死亡。不过当局表示未出现燃料欠缺的问题。那汽车大桥目前已经开放通车，不过要上桥的车就要经过检查才会当过。因为罗西亚甲乌克兰的战争，所以欧洲发生能源危机。即阵法国的能源大公司道达尔搁咧罢工，法国一寡加油站拢无油通加，百姓是真惊吓。法国总统马克宏嘛呼吁民众爱冷静。能源部也讲，敢若几间加油站受影响，即马先甲战备的原油摕出来用，嘛会甲别国进口汽油。法国加内地区的加油站外口车7百万要等加油车，也必须出动警察来维持交通。真无简单，油价好的民众感觉加真放心咯。Un très gros soulagement. Effectivement, c'est un besoin qu'on avait depuis le début de semaine. 首都巴黎的加油站的相款出现，真侪要来加油车。En fait, monsieur, moi, c'est un ami à moi. Il est venu dans cette pompe à essence-là et il m'a dit qu'il y avait de l'essence. Je suis à 58 km, j'ai fait déjà 5 pompes à essence, plus d'essence. Ça veut dire là, c'est mon dernier choix. 法国的能源大公司道达尔能源公司为伫法国境内真侪做油厂甲导油做的员工，因为要求加薪水，已经连续罢工进入第12天。工会要求加薪水10%，其中7%是为来弥补通货膨胀，另外3%是为了分享公司的盈利。道达尔伫法国经营大约3500间的加油站，占法国加油站总量的1/3。这波罢工造成法国1/5的加油站汽油柴油拢无够，尤其是柴油员工拢加无。法国总统马克宏初7伫捷克出席峰会时，特别呼吁国内驾驶人来冷静。能源部长是强调，罢工所造成的燃油欠缺影响无大，唔免过度来惊吓。Ce mouvement social rend difficile l'acheminement du carburant vers un certain nombre de stations-service. 法国政府即阵已经先甲战备原油提出，也对比利时这邻国先进口燃油来应付。欧洲因为乌克兰甲俄罗斯的战争引发能源危机，那天然气供应真侪问题，也引发严重的通货膨胀。法国罢工更后，这波危机恶化，大家拢感觉真不安。公视新闻郑婉琴编译。泰国初6发生幼稚园枪杀案，造成38个人死亡，其中有24个人拢是囡仔，上细汉的敢若2岁。枪杀案过当天，泰国国王嘛去病院探视，向人民公开互动是真罕见。手摸着观察看袂停，这位老母犹原唔敢相信家己一个活泼的囡仔，只是去学校读书，竟然互人抬死。真侪家属看到囡仔的尸体了，哭甲昏去。泰国东北部一间幼稚园发生这几年来规模上大的枪击案，有一个敢若是因为正刀被开除的34岁前警察，撞入去幼儿园内面杀人，造成38人死亡。泰国国王话吉拉隆讲，崔切甲王后苏蒂达到当地病院慰问受伤的人，并且致哀，正罕见甲人民公开活动。ก็เสียใจที่เรื่องร้ายมันเกิดแต่มันก็เกิดตอนนี้เราก็จะทำยังไงให้มันดีที่สุดเท่าที่จะดีได้家属忍着悲痛，照泰国特有的礼节，向太皇下跪行礼。伫38位死亡者名单内面，有24个囡仔。观察顶放满着囡仔的相片，也有因爱食的死手啊，甲铁道米啊，做爸母的看着真心痛。ตอนวันที่เกิดเรื่องคือไม่ได้โทรมาหาเขาตอนเช้าทุกเช้าจะโทรมา แต่วันนั้นฝนตกเราก็รีบไปทำงานด้วยก็เลยไม่ได้โทรก็เลยไม่ได้พูดอะไรกับลูกสักคำเลยไปคือจะหวานหลานเลย看到规个过程的民众讲，凶手杀人的时阵正冷静，杀人的时间只敢若10到20分钟。代志发生了，有几落百人到当地寺庙为罹难者祈祷致哀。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后个月选举，民进党台北市长参选人陈时中讲，选举莫互相攻击，骂来骂去。若无党籍参选人黄珊珊就批评讲，大摆拢是陈时中先开喙甲人攻击。另外，周玉蔻继续咧甲蒋万安身世问题，蒋万安也呼吁陈时中和民进党就要讲清楚，看敢有支持周玉蔻这款抹黑的做法。
积极参加南亚议员参选人活动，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最近伫ETtoday新闻分享新民调第一，蒋万安表示民调拢是参考，绝对袂放松。对资深媒体人朱国科猜测佮付出伫面前积极形势问题，蒋万安也反击。陈松跟民进党更要对外说明清楚，他们到底对于周玉蔻这样子胡乱抹黑、抹红的低劣做法是否认同，而且他们是不是支持这样败坏选风的低劣作为？无党籍黄珊珊最近轻遭绑架，车牌到青山宫参香，同款一直夹着民进党对陈时中讲选举无做负面宣传，黄珊珊也批评起头人拢是陈时中。负面选举的起头人都是陈时中先生，而且每一次都是由他主动去攻击别的候选人。我觉得他真的不要把百姓的智慧当成垃圾。其实，如果把收集一下相关的话语，那就负面的言辞谁比较多，其实就一目了然了。陈时中和那被上叫无加做回应，再去伫面册推出陈时中金句赖大图，希望甲少年人优化距离抢攻选票。另外，那六被3位参选人下到伫气候地理证明台北港座头一摆港台正式交手。宣言好吗？来。陈时中画出市府由顶面带领下面，蒋万安是讲政令团应该为下面向顶面推动。黄珊珊是拍出市府的政令团牌自治条例，先为后个月登场的电视辩论做准备。记者综合报道。镜头转来高雄，高雄市长陈其迈要拼连任，开始竞选，一天就走7个行程，除了成立后援会，佮替民进党的议员参选人徛台。那国民党市长的参选人郭志温。拜6礼拜行程嘛排满满，佮要去屏东来助选。高雄市长陈其迈竞选连任，拜6展开选前的行程，头一站来到民进党的铁票区，成立基丁后援会。虽然高雄选情比北部相对较冷清，陈其迈自早到暗4个后援会来成立，也会替民进党议员参选人来徛台，维持伊紧的这作风。市政还是不能停。也是我们念之在之，希望说能够在不影响市政推动的前提之下，来逐步的开始我们的竞选的活动。2年前，高雄市长补选陈其迈伫基丁区摕下75%的高得票率，伊伫此时也呼吁乡亲爱大大来支持，希望市长连任免拼上85%的得票率，也答应过年要来到基丁大。拜6选前行程，大家拢真满。国民党高雄市长参选人郭志温早起连扫凤山、林园、甲大寮，扮演规模的角色，替共党的议员参选人助选。若要挑战高雄市长大位，嘛要互议员席次极大化。暗时也看久到屏东来辅选。另外，前高雄市长韩国瑜伫面册有告，10月7日伫头一场的竞选活动会出现。韩流双方是不是速度搁再来复制？韩国瑜所造成的一个风潮是过去到现在没有人可以来复制的。那我想这次因为疫情的关系，还有整个的选战，那当然也是因为陈市长他特别要把这个选战变得比较低调、比较冷一点。但是呢，我想我们还是照我们的步伐。得到陈其迈执政的优势，提出2年拼4年的政绩，强化支持度。郭志温竞选行程7月初提前开始走，9月底也举办头一场大型的造势暗会，组合向心力要来拼拼盘。记者综合报道。高雄有一个1岁查某囡仔伫托婴中心互老师饲奶，老师选用70度烧烫烫的牛奶饲，害这囡仔的喙碰拍烫着伤，而且托婴中心头尾讲法翻起翻倒，家长也报警处理。那高雄市社会局表示，接到通报了后，有去访问家长，嘛会调监视器画面厘清事故。查某囡仔嘴唇规个红个肿，喙皮也个破拍，家长真唔甘。这个1岁查某囡仔，顶礼拜4暗自托婴中心接待，家长是发现无啥着。托婴中心讲嘴唇是互牛奶干弄着，家长唔相信，老师才承认用70度的水泡牛奶饲囡仔。那温度是几度？70度。您泡牛奶70度，你安尼分是中度啊、轻度，伊有烫伤啊呢？家长即去托婴中心照顾疏失，连烫伤的基本处理拢无做，也无通知家长，而且因的囡仔毋是第一遍受伤，8月底发现耳仔后壁有乌青，无去追究，因果详细山一遍比一遍较严重。从上礼拜都爬起来哭，
半夜爬起来哭，然后就惊吓，然后都突然以前都没有说要抱什么动作。医生讲，若用70度的水泡牛奶了，再放伫冷水内面10到15分钟，互伊温度降落来，再搁用手锅来测热温度，互囡仔啉莫超过40度。好，大概可以就是容忍的话，可能顶多到差不多40度、41度。那再高一点的话，当然就是说看小朋友的情况。但是如果说我们自己放在手上都觉得很烫的话，那我想这个可能就要稍微注意了。副家长指讲，苏籍的托婴中心伫咧高雄凤山社会局受理通报了，已经去访谈家长，所落来下调托婴中心的监视器画面调查，若是确实有不当对待，将会依照离校法来处罚。托育人员会罚6到60万，并且公布姓名，对托婴中心也进行裁处。记者综合报道。木雕插花是新竹的传统工艺，常常出现伫庙寺。不过即阵已经渐渐失传。新竹市文资审议委员会最近都甲插花列做文资保存技术。即阵伫新竹的演武场也当咧展老师傅的作品，希望把这项工艺传承落去。有40档经验木工师傅蔡阳杰，是目前台湾少数有奖牌插花技术的老师傅。18个技术在台湾真侪庙寺拢看得到伊的作品。也参与过不少大细细修复工程。基本结构也是根据传统的一个架构啊，但是里头有一些是我加入一些我个人想要另外表现的一个不一样传统的一些内涵，把它加在里面。新竹市政府文资审议委员会最近才通过，把插花列做文资保存技术，这届配合少年刑务所国际活动。把蔡阳杰的作品搬来现场展出，希望民众了解新竹特殊的插花产业。当时是我们外销非常重要的一个产业。那近期后来呢，因为产业的一个变迁，那就慢慢的被一些替代品给替代掉。除了木工艺术现场把展出路灯作品，民众会使欣赏老师傅高明的手艺，也对新竹辉煌的工艺历史更加了解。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咱台湾今年超过30万人得失智症，有民间团体和业者都推出 VR 的体验课，邀请照顾失智症患者的家属甲义工，透过 VR 来了解失智症看到的世界是做啥款。把 VR 目镜挂起来，20-30个人就亲像来到另外一个世界。有当时坐咧，有当时搁徛起来，甲脚步踏出去的时阵，有淡薄仔丢毒。到底因看到啥物咧？哦，还有旁边都有手机，还有那个什么蛇，啊，然后的旁边都有那个终点，这边都有什么爆炸。这物件是安怎会斗做伙？这个 VR 是咧模拟失智症患者看到的世界。找陪家庭照顾者关怀总会甲业者合作，邀请伫咧第一线照顾失智症患者的家属甲义工，透过 VR 体验失智症患者的感觉，进一步理解因的处境。他平常不多话，但是你会觉得他好像眼神在看一些事情，可是你问他，好像他又不太肯说。因为如果像我们刚刚体验 VR， 那些幻觉它其实是会消失的，所以有可能他不讲，是因为他可能一下子就没了。根据卫福部的推算，2022年全台湾有超过30万人得到失智症，真侪拢是靠义工咧照顾。不过，伫教育训练无够的情形之下，真侪义工唔知影要安怎照顾失智症患者，嘛会对因行为变款感觉惊吓。即使在台湾曾经照顾过中风的病人，可是他没有碰过失智症的长辈，所以遇到很多状况都是新的。但是我们的居服员，他们可能有很多的训练、教育训练，也有督导在协助，不会照顾也有人教他。可是我们的义工可能相对资源就很少。但警联表示，民间办的 VR 体验只是一个起点，呼吁劳动部应该爱更较重视义工的教育训练，提供照顾者更较好的支持。记者林世豪、谢桂林台北报道。天气报你知，最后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温度。北部地区23度到29度，中部地区23度到32度，南部地区24度到32度。东部地区23度到30度，
华岛地区23度到30度。搁有未来3日的天气。感谢乡亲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我是陈怡珍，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